哥，哥，我要扎针是你呀，这愁死人了！你瞅你这苦主，一瞅你这个男人来，就不知道东北这天有多冷，是不是？天什么干板，没人知道吧？傻鹅，看这傻鹅动到盆子里头了啊！看这傻鹅动到盆子里了，热水烫的。看这耗子有意思吧？给舌头粘铁上了。